开始连这种画面哦。北台湾周末好天气，台北市立动物园开园前约50多人排队，人潮比以往少，恐是因为台北昨日新增95例，连带影响民众出游。像电影院、百货公司这种，室内密闭空间就会少去，还是会多注意人之间的那个距离啦。本土确诊飙升，近3日累计就破1000例，按照这样的速度，也引起国内医生担忧。沈贞南提到，台北 RT 值已达2.4以上，新北光框列就已达上万人，而且台湾目前 RT 值跟上海几乎相同，代表3天就会翻一倍，17天后单日确诊数恐怕破万。就是重症的比例比较低，特别是打了疫苗以后，它会降得更低啦。但是因为它传染力会造成的这个母数，就传染的数目很大，所以乘起来以后，它绝对的数字可能会比前一波5月的疫情更多。传播力我们没有办法预防感染，所以我们就只能够去预防重症，要赶快给药，及早给药。就是使它的病毒量降低。依照推算，日期可能落在4月27日，确诊数将破万人，而且9号一口气新增5例中重症，包括一名死亡个案，是一位90多岁的老妇人，没有打过疫苗。医生苏义峰就认为，重症比例加速上升完全不意外，不然日韩香港是怎么死那么多人的？如今疫情一发不可收拾，中央必须加速围堵，否则台湾要闯过这波疫情，伤亡数字恐怕难以想象。记者黄明君、杨宗演台北报道。科普一下，水神呢跟病毒呢还有细菌在打架的时候呢会变成什么？变成水，没有残留任何的污染性。那一天使用个1000次其实也不会伤到你的皮肤。那家里有小孩的、孕妇的都可以很适用。哪里买得到水神生成机？请上快点购，输入我的推荐代码就会有折扣哦。